在我们农村有一种不起眼又常见的野菜，这种野菜每个地方叫法方言都不一样。我们当地老人习惯称它为长寿菜。说到这个长寿菜，这个名字估计很多人一辈子都没有听过。今天回到农村老家，在这边晒花生的时候呢，发现我脚下这个位置就生长有一点点，拍期视频给广东的网友们认识一下，并且了解一下。不但在我们这边不起眼，其实在我国大江南北分布地区也是非常的广泛，很多地方都有它的生长踪迹，像广东、广西、江西、上海、湖南、福建、云贵川这些地带就有很多。而且在农村呢，它对生长环境要求也是很高。农村的荒地、路边，像这种老房子边上就很容易撞见。今天回到老家，在这边晒花生，就发现这个位置生长有哈。虽然它是1年生的，但是它的生命力呢也是非常的顽强。相信你们在镜头里面能看得很清楚，在这个位置，除了这个砖头就是水泥，可以说是没什么泥土，但它依然可以在这个位置生长哈。看一下，就从这个石缝里面生长出来。目前我能看到的有2朵，这个季节在我们农村很常见又不起眼，可以说是走到哪里都能遇见。不过这个季节呢，有一些都很老了哈。给大家仔细的看一下吧，相信在农村生活过的人看到这种植物并不陌生吧？看到没有？这种植物它的枝条呢是带一点点粉红色的，而且呢摸起来特别的滑。这个叶子呢摸起来很厚实，就像那种多肉植物一样。它的花苞是这种尖尖的，到时候开出来的花呢是那种黄色小个小个的，就从这个砖缝里面生长出来。它的生命力很顽强哈，分支也是特别的多。主蔓呢上来这个位置，目前能看到的分支都有10几20根，这边还有一株，这株的话比较老了。等它开完花呢，它的种子啊就是这种黑色的哈，一个一个比那个芝麻还要小的小种子，掉在这个地上，不管是来年都会繁殖出来哈，繁殖能力也是非常的顽强。它比较奇怪哈，有的地方呢都是成片的生长，没有的地方呢也很难发现。这边还有一些刚长出来的，这个也是。也不知道网友们你们认不认识这种植物呢？网友们没有看错，也没有搞错，它就是大名鼎鼎的马齿苋啦。当然每个地方叫法方言不一样，因为很多老人都喜欢根据植物的形状与特征来命名的。懂的人都知道，马齿苋不仅是野菜，也是一种草药来的，在百草当中可不容小觑，用途特别的强大，很多药书里面都有记载，比如《本草纲目》《本草拾遗》，我国也有几百年的历史了。这种植物在我们这边除了野生的之外，也有人家种植。像我们这边很多老奶奶，她们遇见这么茂盛的没人要的话，她们就会连根拔起，洗干净，拿到市场上去卖。在市场上呢，这种野菜一斤都可以卖到6块钱到8块钱。经常在广东那边待过的人就知道，这个季节广东市面上菜市场就很多售卖。不过那些呢都是人家种植的，那种比较贵一点，要12块钱到15块钱。马齿苋它的名字非常的多，我知道的都有10几20种，在视频里面我就不跟大家一个一个的介绍了。如果你们好奇，可以网上自行科普一下，相信你们在镜头里面都有看得一清二楚吧。在您的家乡如今多不多？除了我们这边叫它长寿菜之外，您的家乡又称之为什么？也可以告诉我一下。或者有没有人对这种马齿苋有其他方面的了解知识，可以将你们宝贵的知识分享到我评论区，让广大的网友们都了解到、认识到。本期视频无不良引导，只是提供给大家参考，认识一下。咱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